那么竟然拿下，全是你的功劳。那些愉快的、不愉快的，全都喝了吧。你自己喝吧。 昨天晚上的事，是我不对，我跟你道歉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说出那样的话。关我什么事儿啊？我在你心里一直都是那样的人，为达目的不择手段，不惜牺牲自己的身体搏上位。你不是从头到尾都这样想我的吗？怎么了？良心发现，对我有改观了？我承认。 我确实认为你是个不择手段的人，但那曾经是我最欣赏你的一点。可是现在我看你这样不择手段的去拼、去抢，我心疼。我不管你是心疼还是欣赏，我在你心里都是那样的人呀。你会为了心疼那样的人把他娶回家吗？ 你顶多就是照顾一下生意，显得自己很慈悲为怀的样子。你一定要把自己说成那样吗？我只是说出了你的心声。我没有这样想你啊。我不关心你是怎么想我的。我知道说什么都没用了，但是。